大家好，我是2个孩子的妈妈，同时还是从事10年的中医育儿师。乔姐对于孩子疾病日常护理上面做了不少的研究，也整理了一套自己的带娃方法。同时我会将我总结出来有用的方子分享出来，不仅帮助了很多家长解决困扰，还提高了很多小孩的身体体质，所以身边的家长都比较喜欢和我交流分享。同时我也非常感谢家长朋友们对我的信任，所以我也非常乐意帮助大家。每次家长问我都会尽我所能帮助大家。毕竟同为父母，深知其带小孩的不易。就像最近很多家长都会问我宝宝咳嗽这个问题，基本我都会推荐他们用中医的传统方法食疗方。相对于吃药打针，食方对孩子身体没有任何危害，而且只连续吃2天，孩子咳嗽就好了。乔姐呢，今天将这个调理宝宝风寒咳嗽的方法一同分享给大家。我宝宝每次咳嗽就是用这个方法调理好的哦。准备一个浅黄色雪梨，将它洗干净了，切去它的1/5来做盖，挖去梨核，用勺子挖比较方便，注意不要挖穿了。装上花椒和冰糖碎，一般10粒花椒就可以，再用牙签鼓励好盖子。花椒不必担心味道过重，梨本身就甜，再加上冰糖的甜味，所以10几颗花椒的味道反而在蒸理以后会更香。冰糖的话，颗粒大小也尽量控制，最好选择碎冰糖，颗粒大小尽量控制，因为梨中间的空间不大，所以我就选择的是一些碎冰糖。把整颗梨装在一个小碗里面，放入蒸锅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蒸20分钟，关火等凉一些就可以吃了。蒸好的梨会非常的柔软，不过吃的时候先把花椒挑出来呢，其他的可以全部吃掉。基本上呢，像咳嗽、拉肚子、积食、不爱吃饭的这样的小病，对症下食疗方，一般吃上2天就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